市长除了是市长之外，也是我们的好朋友。是是是是是是，同样都是我们艺能圈里面的人呐、啊。哎呦，对不对？哎，太优秀了，而且又年轻就当上市长。年少有为，市长突然不知道该讲什么。市长先跟大家问个好。对对对对对 ，Hello， 我们所有饥饿游戏的好朋友，大家好。哎，市长好。我们怎么会在这个公园里面遇到市长？因为呢，我要特别把这个银色的银翼龙哈送给你们。哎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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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它其实上面是有开关的耶。对啊。对，但因为我们现在天就是天色还很亮，所以看不出来。来参加活动就看得到吗？就可以拿到那个？就可以拿到这个，对。真的哦。这个上万只哦。上万只。对。我们在2月16号到3月3号在水圳公园，你们要举办科技的灯会。这次灯会非常非常的特别，然后分为6大灯区哦，那主灯叫做龙舞水圳，就在这一片草原，你会看到有飘带的龙，超漂亮的。是是是，搭配着我们的文艺联衣，还有一画篝火，以及你做了什么白日梦，还有星月之星跟永续之岛，是在因为我们有一个水圳，对，所以它会在这上面有一个环保的意念，我们用废弃物排废来做的。哎呦，哎，市长结合很多娱乐的设施，对，对，这娱乐的想法可以让大家来这个地方多多的走走，多多的看看，结合一些艺文的部分，还有环保，还有哦，政治超重要。郑不亏除了市长之外，还曾经是我们的金钟奖得主，哎呦，不得了，哇！市长要请留步哦，好，这一关市长会跟我一起参与游戏，哎，他会选择加入某一队，啊，不用选明显啦。全部都穿好了，跟穿蓝的有什么关系？这个是制服的问题啊。一样的蓝哎，对啊。讲完规则之后，再看市长怎么选。好，这一关规则是各队2-2轮流出发，前往公园寻找龙灯笼。龙灯笼，小的灯笼，但是别的颜色的。哦。扫 QR code 拿皮。答错的话，两人要互抓耳朵，原地旋转10圈。互抓耳朵。才能再找下一题。那如果答对的话，就把灯笼带回来，换下一组出发。限时10分钟，累积较多龙灯笼的队伍获胜。你要叫我们抓着市长的耳朵绕圈圈？你觉得画面吗？你觉得这样可以吗？你贵为市长，你有跟市长知会过这个事情吗？市长是艺能界的啊。为什么？市长是艺能界的哦，对，他也习惯了。市长跟耀文以前同台啊。哦，真的，你们有一起？我们在同一个电视台里面有工作过，就是主持节目嘛。哇，那你有抓过他耳朵吗？我没有抓过。今天可以有幸抓一下你耳朵。那答错那一题还可以再刷吗？那没有啊，就是答错了，就换下一题。那同队的去不知道呢？哎，没关系，就同一组的人转完圈圈之后，直接再答同一题。同一队不行。OK OK OK， 好。哎，那市长要选择加入哪一队？市长不用换衣服了，集合以开，他只为了一个女生过来哦。对啊，你们这边有4个，你看，那这样的话是2-2一起出发嘛？出发，所以市长就市长就跟豆花，对啊，然后就可以抓到耳朵嘞。对啊，我没有人要抓随意哥的耳朵啦。好，进来，随意哥挖，随意哥挖啦。现在有一条猪，有一条，有没有一条？随意哥，我看随意哥来塞啊，比较小力一点。哦，对，没有，不要跟小优抓。小优会把你的耳朵抓下来，那我们就直接就定位了。好，对，就定位。好，市长已经穿上了橘队的衣服，而且内心还是蓝色。没错，橘皮蓝骨。但是呢，他最主要的是，因为他指名要跟花花同一队。我真的很不好。所以我们这边待会第一组出去的就是你们两个。好，我们打头阵。那你们那边是第一组，就我跟伟君，先赶快抢分。好，那你们后面就堪忧了。哎，没错，就是这样。不要看了，前面赶快先抢一个，至少不要挂零。好，加油！万一答错是要抓互抓耳朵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转的时候要还是要哈哈哈哈哈这个声音。抓什么？转几圈？10圈啦，好，来，那我们就听到哨音之后，就第一组就出发。限时10分钟。听哨音，预备。我抓你跑！我抓你跑！市场被拎着走哎。我抓你跑！在哪里？
是在哪里？啊，不知道。我也不知道。哎、欸，你是跑百米的，是不是？我没有。是冲这么快？因为我想要赢啊！哎、欸，这到底范围在哪里啊？很快，我们先打啊！这里，这里，哪里？哪里？哎、欸，这里有一个。哎、欸，对对对。啊，请问在这里要作答吗？哦，扫 QR code。找找找找！哎、欸，哦，怎么会有一个跳绳是？但是附近没盒子啊！哎、欸，等下找到一个。有有有有有，那边那边。哦，小 QR code， 对对对，扫扫扫扫扫，希望简单一点的，简单一点的。这么近可能不是太简单。每年农历二月二号是龙抬头的日子，请问也是哪位神明的生日？土地公、城隍爷、玉皇大帝？哇塞！农历二月二号，城隍爷。农历二月二号，好吧。城隍爷吗？二月二号，我们就选第二个答案。城隍爷。因为不知道啊，这个概念吗？不知道啊。刚刚说 B 嘛，城隍爷。好，那就城隍爷。拿过，拿回去。好，转天，转天，转天，我们要。哎，那还要拿 GoPro 转吗？好好好。那是因为就是。不要放我们主角圈啦！别改方向嘛！大声一点。好丑！大声一点，听不见。上次也玩过一次这个，好蠢，这就是我们要的效果。你有在哈了？哦，有很。科技业老板面试新人时，最常提到哪位男明星的名字 ？A. 孙雪志 ，B. 徐乃麟 ，C. 董志成，都有可能哎。为什么是徐乃麟？徐乃麟就居然有很多副业吗？要向他学习。科技业还是？因为其实哥我没听到跟科技好像有关系，所以那 C 志成哥，董志成，很熟的感觉。志成研发中心，董志成，应该是董志成。好，那我们猜 C 吗 ？C 锁定。C 啊，对。耶，我董志成，你董志成吗？啊，哇塞，这是什么？怪物啊！好，在哪里啊？好了，那是。我们再往这里。哎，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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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一题吧，我们没有市长。电影《大红灯笼高高挂》饰演女主角的是巩俐。巩俐吗？好，因为我没有看。巩俐。巩俐。恭喜答对。Yes yes yes。啊，拿回去，拿回去。换下一队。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哎，看你们两个。又是我了。又是你呀。新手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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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强啊！哎，他们那边讨论太久，赶快答去下一题啊！讨论这么久就过了。啊，这离合嘛是土地公说，所以离合应该嘛是对啊。但是伊有可能因为伊，你看伊龙抬头是咪要误导，拢是玉皇帝，玉皇帝就是。伊所以要误导你嘛。就是龙之身，龙尊嘛，所以误导你呀、啊。所以土地公啦，应该是土地公啦。土地公啊，哎，土地公。好，来，答案是 A， 土地公。土地公。拖那么久就答对了，对呀，啊，听我的嘛，哎呀，进来了，他不听我的，进来了，你们两个在那边聊天就聊那么久，停，我看到了，哎呦呦，好远呐。题目是。跟圈圈拍广告。的黑龙是哪个国家的人？要赌一个肯亚还是甘比亚？不能是坦，不可能是坦桑尼亚吧？还是肯亚？因为我刚。我觉得是肯亚。肯亚吗？好，那就肯亚。恭喜，答错。啊！几圈了？六，七。哎，看到了，来找 QR code。新竹科学园区的分区位于以下何处？啊，新丰、铜锣、虎口。科学园区，你们选一个。虎口、铜锣是苗栗吧？苗栗对啊，所以应该是 A 新丰。新丰，恭喜答错，哎，转圈圈，哈哈哈。啊？怎么会这样？怎么这样？这个，快点，好。所以桥的那边也有，应该是那边比较多。去拿那一只好了。对，因为他们是错的，所以那边代表有。哦，对。好，现在好聪明哦，市长也蛮聪明。那边有一只。
这里有没有？这里有没有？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对呀，你扫，你扫。好。拜托，不要太难。计时十秒，龙的成语。讲说五个含龙的字。十秒呢？来啊，计时开始。龙虎成龙。龙腾虎跃。龙飞凤舞。望子成龙。龙争虎斗。还有那个龙耳精神。龙。有了五个了。答对。你一个人讲太多了，我都来不及回。我刚没时间。啊，准备准备。虎口比较难，不是吗？可是不是铜锣啊，苗栗才对。好来。未婚女性在元宵有偷亲的习俗，来讨个结婚吉兆的说法。请问在台湾偷的是什么？哇，偷亲会有结婚，会有吉兆。A 葱 ，B 韭菜 ，C 蒜苗，葱，葱好，葱好葱，恭喜，不对，快快快快快，不要再转圈了，他们回去了，没太多时间了，他们回去了，我们回来，回来，恭喜你们，加油，加油，换谁？冠军，他们去了，他们去了，冠军，没有没有，同一个，同一个不能再打，快快，同一个不行。那个角落还有那个角落，禁止进入圆满。那个，那个角落，主持长一定会。各派出两位队员，歌词我们是倒过来念，然后你们要猜歌名。哇，什么？正着念我们都不见得会了。驿站场这好赢，把能才猛，蛇蝎做该，虫够不够，等下气勇，留假片个杀。啊！打错。连那个原唱都猜不出来啦！我们回来，回来，恭喜你们！加油，加油！换谁？冠军！他们去了，他们去了。冠军！没有没有，那我那边同一个，同一个不能再打。快快，同一个不行。那个角落还有那个角落，禁止进入圆满。真的，那个角落，队长一定会。这里这里，好，简单一点，简单一点，拜托拜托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哎，手机，你有手机吗？我有手机。每次东西跑起来很喘呢。与君君合作拍广告的黑龙是哪一个国家的人 ？A. 甘比亚 ，B. 肯亚，三坦桑尼亚。A. 甘比亚。好，选 A. 甘比亚。答对。新竹科技园区的分区位于下面 ：A. 新丰 ，B. B. A. 新丰 ，B. 铜锣 ，C. 虎口 ，A. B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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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. 新丰 ，B 啊，哦 ，B. B. B. 铜锣 ，B 啊 ，B. 铜锣，到底是哪一个啊 ？B. 好，答对，耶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，哎，没事，没事，好嘞，好嘞。那我等一下换谁？我等一下换你，我跟你。为什么我这么累的感觉？我不是才刚回来吗？现在还剩两分钟，两分钟，还有两分钟。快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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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平手。我说这题市长一定会啊，市长会，马上讲。对，这是 V。V V。这铜锣，我们想要铜锣是苗栗耶。好像有市长。因为他的这个分区就在那边。啊，所以新竹是在苗栗哦。不不，所以明明在新竹是。那是他的没有下一轮的人，是哦，我们的女来吧删掉哎，都没看到啊。魔魔啊，这这这，魔这这魔贵凉亭嘛，这里来，那边还有一次他们没看到。每年农月二月初二，哪一座国家的国旗有龙的图案？阿鸟威是。不丹、尼泊尔、孟加拉，是尼泊尔吗？时间还剩一分钟，最后一分钟，加油！他们没找到，加油！火里面有，火里面跳进去，跳下去，跳进去，加油！火里面有，加油！跳下去，好像是尼泊尔或孟加拉，我感觉是孟加拉，答了吗 ？C C 孟加拉，孟加拉，打错。来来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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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对。灯笼鱼交配后，雄鱼的下场是灯笼鱼被母鱼吃掉，变成母鱼身体的一部分，变成灯笼，被母鱼吃掉吧。答好，答 A 被母鱼吃掉。少，这是有点血肉卧龙是谁？诸葛亮吗？是说我诸葛亮吗？你觉得呢？我不知道。好，只是诸葛亮。诸葛亮，好，诸葛亮。答案是诸葛亮。你们最后的题目是什么？知名的历史人物卧龙是谁？诸葛亮。哇，这个简单哎，大家好聪明哦！你看电影都知道。哇！我那边好像这两个玩得很开心呐，还在哈。我跟你讲啊，绝对不能安排两个年纪大人在公园里面，会一直聊天，会一直聊天。对对对，哈哈。你们那边哈哈哈好久哦，连凑两。你们如果回来，我们就平手了。我想要问一下，市长嘞，灯笼已经最了解对不？有啊，你讲。灯笼鱼、公鱼跟母鱼交配了，交配啊？公鱼会怎么样？第一个，公鱼被母鱼吃掉；第二个，公鱼变成母鱼的身体的一部分；第三个，直接变成灯笼。啊？第三个一定不是。不会啊，一定不是嘛。对，一不是一吗？一定是一啊。错啊，错啊。错。一是二龙，所以是二。然后咬破它的肚子钻进去。好酷哦！终于会咬破母鱼的肚子钻进去，然后之后就在。好了，这个你们转圈圈，我们觉得合理，太难了。对，刚刚有一题你们两个互相在。哦，对，因为太紧急了，想赶快回来，然后一直打 A， 然后市长一直说 B B B， 然后一直没有听见。对，他还是硬要打 A。对，那还好，你完全没有打开耳朵听他讲话。没有，因为我想说他求快，就是想要捏市长的耳朵。蛮想的，只是我负责越没捏成。好了，所以恭喜蓝队获胜。吃东西。恭喜蓝队，你们要吃的是小汉堡跟这个是桂花苹果红茶。桂花苹果，可爱的。哎，这个小汉堡真的是小的，很可爱。这个里面什么都有。可是它的那个面包皮看起来比较像鸡蛋糕。对，对，或像松饼。好了，那你们就好好的吃东西。我想市长呢还有很多市政要忙，就不适合在这边看你们饿肚子哦。虽然我也很想吃。市长也，市长刚刚也跟我说，他回去会好好研究灯笼鱼。对，为什么要咬破？这个答案太奇怪。老公一来问讲，那乌龟鱼，一来问乌龟鱼加番茄酱加糖加白醋就变成什么糖醋鱼啊？结果怎样？好，谢谢市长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拜拜，来看灯会哦，要来看灯会。真的是又年轻又有活力的市长，真的，所以灯会大家要来哦，这个是一个漂亮的地方，嗯。